好，那么溃堤非溢流，所以胡文吉说中央卸责，他就是溃堤，他非要讲是溢流。为什么？因为农业部长在之前说过，说呢这个地方因为它的这个下面有1.7公里的长，所以呢它不会有溃堤的危险。那这下溃了，哦，那怎么办呢？所以他非要讲这是溢流，不叫做溃堤。哦，我再讲一次，如果是溢流的话，就跟这个堰塞湖没有关系了。因为堰塞湖还帮忙了，为什么呢？因为它容纳了一些水嘛，对，那满了以后才会跑出来，这叫溢出来，对不对？溢出来，溃是这本身崩溃了哦，也许不是全部溃，那有这边有个口啊，那边有一个，因为它这个堰塞湖它也不是什么钢筋混凝土做的，它很容易就会有地方有缺口嘛，那个地方水跑出来，所以才从200公尺降到97、96公尺嘛，那降到100公尺到哪里去了？那多少水量啊？所以才说超过了4倍啊。那另外呢，这个周荣泰就说撤离有瑕疵，一来就是我们要这个来查这个撤离是谁的责任。花莲县政府就说，我们的撤离是按照中央划设的范围啊，按你的门牌套图啊，你中央因为撤离中央有一个预测到底会有多大的风、多大的雨，然后会有产生什么结果嘛所以花莲县政府说他没有延误撤离。说因为林保署有9次示警，累积续报，就这一次你应该撤了多少人？就原来最早说撤离600了，后来变成8000了。为什么？就是开始的时候他可能觉得不会那么大嘛，所以那么不能让你要撤离人不是很容易的那是劳师动众，很多人还不给你拒绝不撤离的，所以呢你要说服，要宣导。所以开始的时候他说只有600人的范围，把这600人撤掉。后来的话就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当然风也在改变了，雨量也在改变了但是呢，基本上因为有9次，所以县政府一直改，撤的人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从600人变成8000人所以呢，这个县政府的员工说很寒心，对不对？你们一直在改呀。什么叫我没有问题？我没有什么问题呢？好，反正就是现在大家都说不是我的责任那林保署说堰塞湖水缩减75%，现在还是红色警戒，就算只剩下25%的水，还是很危险。那就问你，为什么水会少75%嘛？那是怎样？是蒸发掉还是怎样？当然是流出来了嘛。那流出来这不叫溃堤，这叫溢流啊！你讲过听所以我觉得实在是很无聊嘛真的很无聊好，那么这个民进党的群主所以蔡玉瑜是说要讲是议题，不是溃堤，所以农业部马上更正了，而且发给新闻发给各媒体说你们只能讲是溢流，不是溃堤。哇，现在你们立委好大的官威我说名词都可以改，好羡慕你们当立委我们以前当立委没这么伟大的官威这还居然告诉政府你不能讲是溃堤，要讲是议题而且还通知所有的媒体。昨天下午他们就给我看了，说不能讲溃堤了。我说管他的，哪有这种事情我根本不理你，乱扯。然后呢，这个翁小玲也问嘛，就说已经少了75%，那是什么东西？你告诉我是什么那国民党团说呢，主管权责是中央了这个他现在有中央跟地方的权责嘛，这个主管的权责是在中央，不在地方那另外呢，联合报也是说呢，需要的时候国家警报没响，对啊。现在我们在选总统、副总统的时候呢，哇，突然就想起来了，搞了半天是劳共发这个飞弹发飞弹等等，搞了半天不是但是那时候他发卫星，经常在发，你怎么都从来没有警告我们？为什么那次要警告我们？吓死了！就那次我跟他做民调，马英九跟我民调掉6%，尤其中南部掉特别多所以《中国时报》所有人说不要吵了，先抢救人命吧，人命关天了。我们看一下。昨天早上我在抱歉，我来这里时间宝贵，我还有2、3个地方要看。听到这里，行政长卓荣泰已经不耐烦，火气接着来。没有关系，我觉得这样讨论没有意义。要讲话要讲清楚，话要讲清楚。话要讲清楚，话要讲清楚，话要讲清楚。可以一定还有，我觉得会等你。傅昆萁大呛，民众就是相信农业部给资讯，预留时间会在70到120分钟。卓荣泰不满，要追究责任，之后再来。人民相信行政院没有立即性的问题。这就是行政院，这就是行政院，这就是行政院的态度。卓荣泰愤而离席，走出来还是很气。今天不是在这里谈谁该负什么责任，每个人都有责任。台湾的
的哪一个院在乎是地方政府来管的？权责单位就是行政院，行政要求的事情只出一张嘴，地方啊已经是彻夜未眠，都在救人。请不要再攻击，不要再推诿责任。用赖总统说过的话回送给他，两人从指挥所吵到街头，彻底的撤离。这个工作现在显然是看到是有瑕疵的。这权责很清楚，是中央政府。我们现在先救灾可以吗？救灾，拜托就是来救灾。一起努力就对了。其他灾后重建要怎么处理？傅昆萁要中央负责，因为上个月农业部长陈俊记说了这句话。坝底本身大概有1.7公里这么长，所以我们评估是没有立即溃堤的危险。这就叫官僚杀人，几条人命背在你身上。陈俊记，现在该做的事情赶快做，做完了以后知所进退。所以那时候大家关心的是一个阳雨台风，所以我针对那次的阳雨台风，我说那次是没有立即。此一时彼一时，但意外灾害从不会等，准备好才来。对，我觉得卓荣泰讲这个话，就是人民等的不是这一刻结束，那就走了。那人民不是要等这一刻，这一刻是哪一刻？吵架的这一刻，人民不是要等半天，不是要等到中央跟地方在吵架。但是你会进一步去看说，哇，这副人也讲得很凶，但问题是他为什么那么凶？再往前倒带，你才知道说啊，原来卓荣泰一去就说地方有瑕疵，说这明明是一个预防性的撤离，为什么撤到现在还有人死？所以他认为说有瑕疵要检讨。那所以这个就是让大家会觉得说，那你地方已经那么的辛苦了，忙得这个样子了，然后你要撤这个1800多户，然后总8000多个人，然后到现在正要谈说现在还有40几个人失联。坦白讲，这个是大概剩下最后一天的黄金时刻了。如果你再找不到的话，可能这个死亡人数是会更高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可能希望中央拿出更多的资源来，怎么样的去救灾，就突然之间就说是地方有瑕疵。所以我觉得那个情绪你可以去理解，是突然之间爆开来的。好，所以虽然我们都希望，而且事实上这一次中央地方，我坦白讲，你真的去理性看，就是说他其实之前双方都有在讨论这件事情，所以呢，其实能够撤离8000多人已经是阿弥陀佛了。只是说他跟小林村不一样，是小林村当初是完完全没有预警，然后呢死了400多人，那现在是已经有预警了，怎么还有10几个人，而且还有40几个人不见了？所以我觉得大家心痛的是这个部分。那所以本来是打算让之后再去检讨的，但现在已经吵成这个样子了，我觉得大家也就必须要去厘清几件事情了啊。我觉得尤其刚才在讲到说，不能够用这个溃坝，还不是溃堤，它是整个像坝体，不能讲溃坝，要讲溢流，而且还不是之后这样的讲。事实上，坦白讲，他之前他在通知大家要去撤离的时候，他就用坝顶溢流，而不是用溃坝。我试问大家，我后来很认真去想，你今天如果是通知大家说，哎呀，这个过3个小时，坝顶会溢流，跟我说过3小时会溃坝，你觉得哪一个方式比较容易达到紧急撤离的效果？我觉得当然是溃坝嘛。所以我意思说，今天中央不断的强调说，我通知你9次了，我告诉你了，为什么这个东西都是没有走是你的责任？然后你为什么不去问说，第一个，你通知你怎么通知的？所谓的9次搞半天，原来是从7月开始到9月，总共通知9次，不是说这几天。我第一次以为是说这几天他拼命的连环扣你9次，你还不撤，但是很可恶啊！原来是7月26号到9月，总共中间累计9次啊，这是第一个，原来是那么长的时间累计9次。第二个，一开始通知你，事实上呢，告诉你说撤这个200多户，600多个人，一直到9月21号。台大团队预估有更严重的状况，所以临时改变，晚上通知要撤1800多户，总共是8000多人。那台大团队这个事情，事实上是在前1-2天。才出现这个警报。大家去看，如果说你不相信中央，你不相信地方，你去看东华大学，它是这次整个的这个就是有台大团队进来，有交通大学团队进来，有东华团队进来，东华团队做了一个60天的完整记录。你去看这个时间序，它列出60天的时间序。我告诉大家，这在过程当中的话呢，事实上不是那么的始终是危险。一度的话呢，8月1号叫做稳定，8月7号到8月20号认为要疏散，但是疏散只要疏散259户，然后到了9月16号的时候开始呢，要去测试，万一需要疏散的时候该怎么办？发现细胞简讯不通，
所以呢才会讲说需要逐门逐户去敲门通知。所以这次的通知，花莲县政府怎么做呢？先打电话，再发 LINE， 再出公文，再去逐门逐户、挨家挨户的去确认你是不是人走了。到这种程度，你就想想这种程度要8000多个人通知，你要怎么1800多户，你要怎么做？他们不辛苦吗？好，我要讲9月16号是这样，到9月19号认为呢极端可能溃坝。然后呢，本来是说，从极端可能溃坝转为晴天溢流，下切50公尺，所以我就一直到9月19号，还本来从一度极端可能溃坝转为一个可能只有晴天溢流而已，所以一直到9月21号，台大团队说，就是李鸿源那个团队，不对，会溃坝，所以紧急的改成说从600多人疏散改成8000多人疏散，突然间，所以才会有那个花莲县政府的那个员工出来在这个Dcard的抱怨。突然之间一天之内告诉我说要从600多人撤退到8000多人，你这时候不来帮我说，你要不要需不需要人力，需不需要义消，需不需要呼吁全社会都紧急动起来？还这个时候责怪说，我已经告诉你9次了，你还不给我撤。所以我的意思说，这个整个过程当中，你说通知怎么通知？你用什么语言通知？你是用溃坝的方式通知，还是用坝顶要溢流通知？而且呢，通知之后，它的一个处置方法，我觉得也需要是慎重、非常严肃去讨论。你怎么会有一种叫做安置，一种呢叫做依亲，一种叫垂直避难？这一次死的都是在1楼的，没有办法行动的老人家。请问老人家怎么样垂直避难？你说到顶楼，老人家如果到顶楼，他就不会行动不便了呀。然后这一次你去看他们的报告。大部分都是垂直避难。你说如果说大部分去安置，因为我提前预估你，我提前叫做这叫预警性的撤离嘛。预警性说我给你时间了，我前2天就通知你，请你搬到一个地方去安置。结果呢，我预警性通知还跟你说你可以垂直避难。我觉得这是一个强制性的问题。今天如果你严重觉得已经要溃坝了，还垂直预警我觉得如果说今天我选择垂直避难，我一定心里面这样说，第一个只是溢流。那反正我垂直就好，而且只可能1层啊，所以老人家可能先在1楼待着，因为他不方便嘛，他就不会说前2天先搬到顶楼去吧，他可能等到有迹象了，有眉目我再搬，谁知道他是以7倍速度下来的？你要去看他这个相关的讯息，他最后警戒范围扩大7倍，水的那个冲击量高达4倍。你突然根本来都来不及，所以完全在你想象当初挨家挨户通知的想象的范围严重程度之外了。所以这个时候，大部分的人都说要垂直避难，就垂直到根本都来不及时间爬上楼去。好，所以我的意思说，那么多复杂的东西，你中央这么简单的用一个说，我通知你了，你怎么没做好呢？有瑕疵。你觉得花莲县政府会吞得下去吗？而且这是我们讨论事情的方式吗？更不用讲说你之后还搞舆论战，你先前连专业的部分你都不愿好好讨论了。我觉得这个事情是非常更加让他觉得非常心痛的事情。在那种状况，现在可以想象，不要说老人了，健康人、正常人可能都来不及了，都来不及到场了，就来了，还垂直避难呢。休息一下就回来。民进党委员的群组他们的对话被中宣委外流出来的，所以呢要行政院呢释放杀伤力的消息，要攻花莲县政府，这是无聊，这是不是人血馒头啊？就是这样啊？对，你这到什么意思啊？这些人死伤在那个地方，还那么多人是失踪的，到现在为止你不去救，还要整个想办法推责任，想的都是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可恶啊，那王定宇说，真相只有对造谣者有杀伤力，说到底有没有人造谣，谁造谣嘛，把他抓出来啊，然后呢说这个被外流立委群组对话，所以是要生气要退群了，我不要在这个群组里面那陈志涵点名刘世芳说，你动用公务员查人民的资料所以还有细节这边有说公文死亡人民的分布图等等，所以刘世峰正在处理中，因为民进党执政，他什么资料都有，看到底分布哪里，有没有可以这个就责，然后把责任推给花莲县政府，一定搞这个东西嘛所以就是在这个时候想的都是这个那王定宇就只是攻击在野党吗？罗志祥说你这冷血无良，政院变网军吃人血馒头，那到底是不是王定宇
那这个也要查查是还是不是，不要冤枉他了哈。到底是还不是？是到底他去在网络上指使别人，还是他去 quote 别人指使的这个网络，可能都要把它查清楚了哈。那郝龙斌就说，民进党现在不救灾，还发动侧翼来攻击，真的是台湾人的悲哀啊！真的怎么会有这样的政党啊？那另外呢，到底是不是王定宇建议说是杀伤力的消息？刘昶薇说成员看不下去，提前泄露剧本，就他的那个群组里面在有人把它泄露出来哈，还是这个谁泄露的哈？现在我觉得他们自己也会去查了哈。那民进党党团的赖群组外流，王定宇很生气退群了。钟嘉宾说抓内鬼大可不必。当然要抓，为什么内鬼不抓？不抓以后你们还会继续？当然了，也许不要抓了，他消息会继续跑出来啊。那另外呢，这个到底有没有内鬼？所以呢，民进党群组呢有杀伤力的对话外流，所以王定宇怒呛说一群叛徒，所以他退群了，以后不跟你们搞一起了哦。那王定宇否认退群，否认退群前喊一群叛徒，说呢意思我没有写那句话。那到底那你干嘛退群呢？我们看一下。国民党前立委蔡正元在脸书发出7张截图，写上10字，希望这些不是真的。群组名写着第11届立法院的81人群组。民进党立委王定宇标记行政院团队成员，指徐国勇建议透过媒体第三方释出澄清且具杀伤力消息，以利友军本党委员反击，并以某粉专攻击徐榛蔚图卡为例。随后行政院副秘阮昭雄表示收到。不过相关截图还没完，张东还表示议题是9月23号日前14位罹难者都在要撤离范围内。林淑芬则回哪一村讲出来比较具体。李坤城质疑不是21号就开始通报了。2分钟后，张敦还列出3个时间点，林淑芬则回公文死亡人民公布图证明很重要。对此，民进党立院党团干事长钟嘉宾认为，救灾最重要，政治口水也应该放一边。不过截图王定宇提到的部分文字，林淑芬回写的文绉绉可以直接一点。此时蔡宇疑似看不下去，表示人民现在不想看中央和地方在人命关天还在互打，也许我们展现圣母病一点，用责备语气念自己人，怎么通报应该撤离，不再多次一点。据了解，王定宇也退出群组了，但确实有这样的对话，对灾民来说情何以堪？会。我觉得我们的执政党的这个立法院党团群组这个里面的讯息泄出来其实这个过去我觉得这应该是第一次，我印象中好像从来没有看过民进党什么群组的这个对话外流，但是这个对话一外流之后，发现哇塞，有很多大家很吃惊的事情。大家要知道，从这个事发到现在，今天都还在72小时的黄金救援时间。我相信不止在国民党或民众党，我们的党团、我们的群组这几天应该讨论说，怎么样协助救灾，怎么样去送物资吧。哇，想不到他们的这个对话，竟然是出现怎么样在这个文字上面把它描述的，让他们这个好像看起来比较没事，甚至内政部长要去查用相关的这个各自的部分。所以我觉得啦，因为我自己在这个民国88年921大地震的时候，那时候就有投入救灾。那我想从921，其实这是台湾非常大的第一次这么大的一个灾害所以后来包含像刚刚这个明璇提到的这个小林村的部分，莫拉克风灾，其实台湾一直最近这几年其实有一些重大的一个灾害，其实以救灾来说，已经越来越有经验了，而且我们有定一个叫灾防法。有一个叫灾防法，所以我一直在看，就是说为什么要去吵中央地方的责任呢？如果从这个灾防法来看，中央有一个在这个重大灾害发生的时候，它有一定的相关的责任包含订定相关的政策、指挥、协调跟支援。所以也就是说，他应该统管这些事情啊。他为什么不学习到一个像这一次南部的台南这样的一个灾情发生之后，为什么大家会吵很久？就是觉得就是说，我就一直讲刘世芳嘛，他应该是要去做相关开设，他应该是指挥官的。但是我们看不到他这一次在台南这一次的一个角色嘛。那这几天看起来总统也去了卓院长第一时间去，然后就开始要就责第一句话讲出来就要讲说地方的这个
撤离有相关的瑕疵，那难怪会发生在这个救灾的现场这么火爆的这样的一个画面嘛。那我要回来讲的就是我觉得其实我今天稍早看到这个卓荣泰院长，他终于成立了跨部会专案小组。老实说，这个是你第一时间就可以做的事情。你人都去到现场，你不是应该把所有的部会带到现场去做相关的一个协调吗？问地方政府需要什么，现在欠什么，缺什么，请他们提出来，你立刻请各部会协调去做，这不就是你行政院长该做的事情吗？所以你一个行政院长去到现场跟人家吵架，第一句话就带着这个一个火来，然后呢，让大家觉得就是说，全部焦点就歪掉了嘛。那你不是应该这个专案小组第一时间就设了，现在把各个部会协调好了？我老实说了，第一时间我看到的是什么？各个地方政府就是像我们宜兰的台东，我们就近嘛，大家其实就赶快整队可以去救灾的，就第一时间县市政府就赶快做相关的投入了。然后这2天我也看到，我刚刚要离开宜兰的时候，我要看到我们地方非常多的人士，像功德会这些，他们就把物资大家一车一车就准备要载到这个花莲去了。所以好好做事，少点口水。那我们看一下到底这个网络上讲些什么。所谓杀伤力其实不叫杀伤力啊，我们在讨论的是只有真相。急着撇清杀伤力3个字，因为花莲灾情，中央地方激烈互动，却传出民进党团内部群组汪定宇要政院透过媒体第三方先释出有杀伤力消息，以力反击。蔡英文也说，或许该展现圣母兵一点，引爆再也怒轰天灾前只有政治，毫无人性。可不可以在这个时候多一点人性，少一点政治呢？所谓的杀伤力指的是只有真相。会让那些造谣带风、推卸责任的人感受到杀伤力，而对光复乡那些受苦的民众来讲，也只有真相，才能够让他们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到底那2个砂石场的缺口怎么来的。只是仔细对照党团群组截图，政院秘书长张敦涵列出的撤离时间点，正好就是林楚英的贴文内容。当党团发号施令后，打开社群，确实有多篇相似风向贴文。如今截图流出，让王定宇动怒，传出留下一句“一群叛徒”后就退群。我没有写这个字，所以你去查一下。党团泄露消息是第一次，那个我不晓得，让他们去处理。不过一早后续对话内容也曝光，最后是在核心传说先解决问题比较重要结束。但党团对话流出已不是第一次，干事长也喊话内鬼。我们都觉得非常的遗憾，虽然这不是第一次发生，群组里面可以自由讨论的空间，大家要珍惜。那我们会努力的让它恢复。那至于眼前最重要的事情，应该是救灾。眼下人命关天，救灾在即，若还肯人血馒头，恐怕人民都难以接受。现在吵到杀伤力主要在这里了，建议透过媒体第三方释出澄清且具杀伤力消息，以利友军本党委员跟政务人员接着反击，主要在这个地方了。薛小姐回来讲侧翼啊。好，当时因为台盐的绿能案涉及重罪然后呢而且曾经落跑所以呢这个现在交保那检察官是抗告了不过国民党委员就说司法好像对他太纵容了吧那陈其玉600万交保，电子监控那另外呢这个掏空台盐绿能将近4亿那当然有人觉得600万就交保了那台南地检署是抗告了那抗告不知道法院最后会怎么裁定那另外呢这个 TBS 昨天有一个民调嘛就是2026高雄市长柯震41%对赖瑞荣41%，柯震42%对许志杰36%，柯震40%对邱毅36%，柯震40%对林岱樺33%那对于关于这个美浓那这个地方盗采砂石呢，邱毅说要修法说呢这个原来罚款500万提到2500万没改善的话呢，可以按着连续处罚，每天100万提高到每天500万要到改善完成为止了另外呢，这个大树的光电把山头都砍掉了原来漂亮的山头，你看现在变成中间像赖痢头一样所以被认为说美浓一个大峡谷那黑金产业链到底是不是一个产业链
哦，你自己看一下，这是美浓，这是大树啊，那都是光秃秃的啊，然后先挖沙石，然后再堆砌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啊，两边赚钱呐，从某个角度看哈。那所以呢，这个美浓大峡谷另外马头山废弃物又跑出来了啊，所以国民党委员说呢，贪腐怠惰爱沙土，原来是勤政什么爱乡土嘛，哦，那现在变成贪腐怠惰啊，那勤政原来叫什么青年勤政爱乡土，现在叫做贪腐怠惰爱沙土，又是爱沙土，讲得蛮有押韵的，我们看一下。家属和律师带着多个手提袋及行李箱，里面装了满满600万元的钞票，前往法警室办保。现金数量庞大，从早上9点多清点到11点才完成拒保。前台盐董事长陈启玉以600万元交保，安装上科技监控设备、电子脚镣后，中午在律师陪同下一路沉默，不出法院。局长，有没有什么话要说？会不会觉得这就会好吗？摆摆手，不愿多谈，搭上名贵轿车后离去。台盐前董事长陈启玉、前总经理苏坤煌、鸿辉国际负责人苏俊仁被指控联手掏空台盐绿能近4亿元。陈启玉一度落跑，神隐25天被通缉。由于羁押期在这个月26号期满，台南地院裁准分别以600万到400万元交保，限制出境出海8个月。但考量本案相关物证在侦查中已经搜索、扣押、加以保全，而侦查中未到庭作证的证人几乎已在本院作证完毕，佩戴科技监控设备，每日以个案手机定期报到等措施。被告陈启玉等人涉犯证券交易法、特别备信等7年以上有期徒刑重罪，非予继续羁押，显难进行审判与执行。检察官不服法院准予停止羁押之裁定，已于今日依法提起抗告。除了让陈启玉3人佩戴脚镣，还有一部个案手机，要求每天早晚各一次，要在居住地拿手机拍脸部照片上传，定期向法院报到。只是检方认为陈启玉过去有落跑记录，也涉嫌湮灭伪造证据，南检不服法院裁定，大动作宣布将提起抗告。陈启玉以前当过我们高雄的副县长啊，真的是可以说是话最会跟党啊，他的整个派系各方面其实对他的支持度是非常高的啊。那之前大家都说他是落跑，我们都说他是落跑，对不起啊，这个台南地检署说他是失联，好不好？这个名字也要讲清楚，不是落跑是失联，失联24天，好不好？然后你看吧，关了10个月，我们每个人都喜欢拿这个跟柯 P 来对比，你说他是涉嫌掏空4亿，其实大家认为不止4亿啦，这个可能还需要再查，但是呢，600万。4亿的时候600万，那柯文哲到底是多少钱？你不知道，你就7000万，每个人都拿他们2个来做一个对比，还有在狱中的一个对待等等之类的。所以说呢，我还是觉得在南部打说，你说检调对这2个人把它搬出来会比较会有相同的标准吗？说实在，大家都不太相信了。那至于后续这个真案到底要怎么样，我们也不抱太大的一个期望了，因为毕竟他所牵涉的整个利益的这个盘根究结啊，真的是太多了。那你回到我们刚刚的这个所谓的民调啊，我个人觉得，目前来说，这个我们好像因为这个大峡谷的事情啊，我现在即使到任何地方去看到任何只要是泥土飞扬，我都觉得那是又看到我们的大峡谷，那对我们的梦魇啊，真的是。那像大峡谷跟这个部分里面啊，还有包括我们马头山，这个高雄市政府最好的方法就是做一个围墙，把你围篱起来，大家都看不到。以前大家都还可以去看啊，去拍照啊，然后去感受一下，现在都把你围起来，然后告诉你就是以民众的安全为由，所以他们不会去解决问题，但是却会把这个真相就该让你不要去看到，然后遮的一个布当中，你都看不到里面的细项是什么。那我只能说，这一次的这样子，我们揭露了这大峡谷、马头山，还有包括这个大树的河山里，的确会让这个民进党大家会开始思考，过去26年来全部选给民进党，是否因为政党没有轮替，让很多的弊案没有办法因此见到阳光？我觉得这件事情一连串过来，真的是还是有一些的效果啊。所以在民调上显示上，民众其实有开始在思考，过去一直都投给民进党，真的就是民进党是最爱台湾的吗？真的是这样子吗？我觉得这会让很多我们南部的民众会有一个思考。
考的一个空间。那你说这个民调跟去年比起来，其实我本身是维持平盘的，但是你会发现在林大化的官司案之后呢，他的一些票是流到赖瑞隆的身上，特别在年轻人的票，我们有特别去做一些的分析。但是有一点就是说，美浓还有光电打成这个样子，为什么我们在这一块还是输给民进党？那是因为你们用的族群是把冈山跟美浓放在一起，一个是山线，一个是海线。那如果说美浓的话，所以你看不出来这件事情以后真的是对美浓本地来说的话，是会造成一些的波动，应该是有的，只是这个调查的范围当中，刚好就是把我们比较弱的那一块田寮啊、茄定啊那个海线部分就涵盖在内，所以没有办法看出那样的模式。我们只能说，我们会更加的根据这个 TVBS 的民调，比较需要补强的、需要加强的，我们开始做。我最后讲一个，所有的民进党委员都已经花了好多钱在看板，在所有的活动各方面，整个城市都是广告，都是广告。我目前还在5版生意，还在凭一张嘴巴，透过揭弊，透过一张嘴巴，透过一些论述，透过大家帮忙，所以我们的钱不对等，但是我们的数字跟他们是可以的，所以这是我们根本不一样的。所以潜力无穷。来，明选。我刚看到那个民调数字的时候，其实我特别有感，因为其中一位跟你是持平，那位是我曾经的立委对手赖瑞隆。好，那呢看到这个民调的时候呢，其实高雄原本就是民进党的铁票仓。好，那呢除了刚刚看到赖瑞隆好像跟我们柯老师是持平的以外，其他绿的强暴都是落后至少有6%。好，那之前其实我发现邱意莹她是有下降的，哦，就跟这个美浓大峡谷我相信有一定是有关系的。为什么嘛？就是她从头到尾就是一个在你的选区里面，对不对？那美浓大峡谷还有马头山废弃物的这个连环爆呢，你看到邱意莹她现在开始说什么要开始修法什么的，这些都是事后补漏洞啊，对不对？那呢，重点是谁在背后放任这些黑金利益啊？然后呢，这才是我们大家人民想要看到的答案，对不对？所以这一点可以看到，其实高雄真的是有在变天的迹象，这个是对民进党来说是一个非常沉重的打击。那再来，提到这个高雄连环爆的事情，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第一时间民进党执政的高雄依然还是在第一时间的开始去做抹黑啊，开始转移焦点啊，然后结果一个一个翻车之后呢，又开始装没事，不好意思哦，不止高雄人，是整个台湾人都看在眼里，所以套一句韩院长所说的啦，高雄没有欠民进党，整个台湾也没有欠民进党。那现在可以看到，如今绿油油全部都转了，我们的家园也都被破坏了。破坏殆尽成这个样子，一连串的事件这样子搅和在一起，我相信民气也被掀起来了。这几年民进党的各种的腐败，我觉得不只是高雄，接下来原本绿油油的屏东、高雄、台南、嘉义、云林，可能都会面临到非常严峻的考验。我对柯老师有信心。我看到刚刚这个民调，我觉得确实我们在讲说天时地利人和啊。就是说最近呢，这个柯委员呢接收到人家的这个检举，然后呢把这样的一个高雄的现在的一个状况，不管是美浓大树，包含之前的这个新达火力电厂的一个爆炸等等，呈现在高雄民众眼前，就是说在高雄在你长期执政之下，到底现在高雄是长什么样子？居然会有大峡谷，居然这个火力电厂休息那么久了还可以来启用，然后造成附近居民的一个这个心理这个惶惶不安。那这个怎么会造成这个样子呢？那人一样，刚刚提到陈启玉我想刚刚大家提到委员提到，我们这个600万，他掏空了这个台盐这个几亿的钱，然后呢失联20几天居然呢600万对照，我想这个柯文哲前主席的7000万，跟本党我们黄旅的1000万，大家去想一想，这样的一个施法对我们是公平的吗？国家的机器确实没有介入整个司法的一个检调的一个内部当中吗？所以呢，我想天时地利人和也让那当然我说地利，因为我们柯委员呢回到这个高雄之后，上一次选完之后绝地这个蹲点生根，所以呢造成这个现在的目前这个民调一个状况。所以我们也是希望说，很多高雄的乡亲，他或许大家都觉得说高雄过去是民进党的铁板一块，但是呢接着这几次的这些状况一而再再而三的发生之后，我想高雄民众也会开始去反思说，给你26年执政的时间，高雄现在变成什么样的一个状态？那包含刚刚这个民选提到说，邱意莹现在才要去立法，我需要拜托你当了多久的立法委员了现在才要去修法，而且这些事情我想也在你的选区里面，你居然现在才要修法，你这个对民众讲得过去，说得明白吗？所以我觉得天时地利人和，那再加上我们柯委员这么努力，所以我认为
明年确实我们高雄市是可以期待的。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那么因为前天就在 TVBS 前面很多记者访问我了我就说这个我要去提告那讲完以后，当天各种骂我的那些什么各种讯息，立刻就少很多，所以还是有用的那今天我真的因为讲了要告就一定要告，今天上午就跑到中山分局中山分局去告为什么中山分局呢？因为中广在中山区嘛是我们的辖区，所以到中山分局去那记者也围着问嘛我就说这个，因为原来郭正亮用郭正亮的名字骂我也就算了唐湘龙骂我也会算了那你这样讲，我常常骂你不，如果骂我就算了，但是那是假的我就火了，假的这是搞什么鬼而且很坏嘛，对不对？所以郭正亮也去告了，郭正亮告的是假冒他的名，我告的是诽谤我，因为说我呢从政治金童变成政治流氓。流氓是讲什么而且我今天也讲说，你们以前我都算了，网络上最没讲，但是因为现在国民党主席实际上20几天了嘛，网络上越来越激烈那我们也了解嘛，这个行业我们了解，他们说已经有10几个公关公司介入，什么意思？就有些人可能找好几个公关公司，他不是一个人找一个，因为一个可能会露馅嘛。那我去参观这个公关公司，你们很难想象，那个墙上全部是电脑，全部，然后那个就架上摆的全部是手机，为什么？因为像这些脸书什么就网络脆，他也要抓了，他也不希望人家就是假的嘛，所以你一个人搞一大堆网军嘛，他也要抓，所以他们这些很厉害，就是一个手机可能是搞2、3个账号，一个是搞2、3，然后搞了几百个、上千个账号，然后不断的攻击，现在还有机器人也出来等等，各位那是很贵的，因为选举的时候有人来劝我说你要不要搞我说要多少钱呢？少则几百万，多则上1、2千万。他才能帮你这样做这些事情，才愿意帮你做这些事情，因为他有风险了，所以我就说你现在只要写一个我就告一个，来看看，告不一定抓得到，但是至少嚇阻你嘛。现在我也跟分局的这个刑警讲我说你一定要去追查，他说我们不但追查，而且我们已经也跟那个刑大也讲了，一定要去追查所以你不要小心，而且你的公关公司你不要搞这种事情，我给你搞一个出来你就很丢脸，我知道不好抓了，但是你不要试探我 ，Don't try me 那罗志强说，如果是蓝候选人攻击，就应该退选到底现在谁你也不清楚了，也不能讲说一定是国民党的候选人了所以我讲有各种可能嘛，也有可能是民进党来插花来闹的来给你分化，也有这种可能但也有可能我们的候选人真的不知道，要抓到才知道，所以现在各种可能性都有了那另外郭正亮他也说，他说我没有脸书也没有 Thread 账号所以呢。有一个媒体先报道说郭正亮骂赵少康，还问他说你什么时候骂赵少康他说我什么时候骂过呢？然后就把给你看，你骂所以呢，这个他在事发1、2个小时后就知道这个事情，而且呢，他有在群组里面说是假的，谁有告诉我？游淑慧有告诉我这是假的，然后呢，这个还有谁这个。陈凤馨也跟我讲是假的，他们大家都跟郭正亮比较好，郭正亮有告诉他们是假的那所以他已经在向刑事警察局检举他说在检举后2个小时，这个假账号就被下架了那所以呢，还有几个登他的媒体，他也叫他们下架了，郭正亮自己去的那另外呢，这个好，那现在因为国民党要选举了，所以他们到处拜会了蔡志宏已经当过国代说呢这不应该借着分裂争取选票，他去拜访嘉义市黄敏惠市长黄敏惠是国民党副主席呢其实据说这次有人鼓励黄敏惠出来选党主席，但后来他婉拒了那另外呢，张亚中说呢，他们现在每个人都交320万，交了1320万了，1000万是可以退的，如果没有当选会退，当选就不退了，因为你是要给党的募款的责任额那所以呢，他担心是不是有人头党员介入国民党主席之争了另外呢，郝龙斌说呢，他2026他希望能够蓝白合，2026蓝白不合，2028都很难合了，所以你一定是2026、2028都要合他说呢，为什么他可以出现蓝白合？因为大家愿意相信他无私无我嘛所以大家会相信他。有些人讲的
人可能不见得会相信你哈，所以他说要打造国民党的1999版，那什么意思？马英九马英九是2000当选是吧？还是2008年当选？2008啊，要这个2008当选哈。那所以呢，那郑丽文呢就秀出来，我自豪，我自信，我是中国人哈。那当然，如果在大选这个是不利的，但是呢，在国民党主席是有利的，特别是黄复兴，哇，一看到啊就高兴了哈。所以呢，这个对吸引黄复兴的选票是军系的选票是非常有用的哈。那因为郝龙斌第一个跟卢秀燕吃播嘛，所以呢，罗志祥也去说也要跟卢秀燕一起吃播啊。那另外呢，这个郝龙斌说2026要赢，2018要重返执政了哈，要终结败选的命运，已经连续输了2次了啊。那说呢，这个财讯是说郑丽文现在鸭子划水，所以呢，这个军系的票可能这个流向蛮关键的哈。好，我们看一下。早赴中山分局提告，因为前中广董事长赵少康网络上被假郭正亮批评是政治流氓，连自己都差点被骗。别郭正亮写我就算了哈，那好朋友嘛都可以批评，那搞了半天不是啊，是冒名的哈，告这个诽谤，哦，然后这是刑法，另外呢要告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造谣。国民党魁选举开始祭出暗黑兵法了吗？赵少康透露，党主席选举背后竟然有10几家公关公司介入，呼吁若真是党内人士所为，快收手。搞那些网络那攻击来攻击去，造谣生事，很不好啦。这个风气不要带到国民党里面。你搞了半天，一个人在单打独斗出风头而已嘛。这样的话，真能当好一个国民党的主席吗？如果你现在就这样搞的话，当然我希望不是国民党的人。如果是侧翼啊、青鸟呢，你们要停止，不要再这样搞下去了。我告诉你们，你们写一个我告一个，写一个告一个，绝对不宽待。不止选战有大量公关公司介入，就连党中央都被质疑选举不公正。你相不相信一个光碟是320万台币啊？什么光碟？秀出从党中央入手的党员名册光碟，张亚中批评名单跟4年前一模一样，质疑有欺骗之嫌，更加码爆料人头党员问题严重，光是屏东就有3000人。现在因为卢秀燕不选呢，是，那就马上改，8月27号通中常会说9月10号就可以了。好，一个多礼拜的时间，人头党员赶快出动去交钱，光屏东的地区就有3000个人。一个人交3000个人，3000乘以120万，是不是360万？不管谁当党主席了，把这个党员的这个情况好好的这个清理一下是很重要的。先有假账号疑云，再报人头党员缴费争议，候选人难以服气。我再解释一下，他不是320万买一个光碟了哦，而是说他那个国民党他会给你一个光碟，是说你可以去拜票，就跟党员拉票嘛，我给你去拉票。那320万是20万是登记的时候登记费，300万是要办活动的，因为国民党现在说要办6场活动嘛，哦，有1场要电视转播，那电视转播要不要付电视公司钱？也要啊，哦，那6场活动你要借场地啊什么的呢，它是活动费的，哦，是那个活动的钱。不过当然因为以前常常可能只有2个啊，甚至有时候同额竞选啊，所以呢那个钱其实不多了。但现在有6个，300万6个就1800万了哈，1800万应该那个活动应该办得蛮热烈才对了哈。来，这个蓝轩怎么看？目前看起来就是说国民党的选情就是蛮激烈的嘛，所以呢才会有那么多的公关公司觉得好像有油水可以捞，可能呢就是商机特别的大哦。但是呢，是他们请的公关公司进来的。他们付钱请，不是工商自己跳进来，不是。OK， 那不管是主动被动，我觉得都代表就是这个选情本身激烈。因为我今天中午在一个网络节目上面访问了这个郝龙斌，他就有讲到，因为我问他说，这个先前事实上有一段时间，郑丽文的这个民调稍微的是超前一点的。那我问他说，现在他因为他发动比较慢嘛，那现在呢，他说双方呢咬得非常紧啊，所以可以看得出来，目前选情是真的还蛮激烈的哦。但是不管怎么激烈啦，我相信这一次的选举里面，很多的国民党的这个参选人都也这样的说，但是都希望对方，但自己有时候可能也难免的还是没有做到，就是说不要伤害国民党哦。就是说，当你在批评的时候，在批评对方的时候，批评这个党的时候，或者说批评这个因为张亚中拿这个东西，显然的可能就是在暗示一些事情，事实上都对于整个国民党未必是好哦。所以我相信这个。
外面也在看。我觉得这一次的国民党的选举是这样的，我觉得虽然大家都争取国民党党员的支持，但是你去看国民党党员的结构事实上党员结构里面呢，60岁以上的占了70%所以呢，其实某个程度来说，你就算争取了党员的支持，同时是不是真的符合了社会的支持？我觉得这个是在选举的过程当中，以及呢那些党主席的参选者都必须要去思考的事情。就是你一方面虽然选的是国民党党主席，争取的是党员，但是的话呢，整个的社会大众也期待国民党呢应该有新的一些形象的改造，才可能说赢得了党主席选举之后，才能够去赢2026，才可能去赢2028嘛。所以我觉得目前是这个样子啦。那反正现在还剩下20几天，所以呢，到底最终怎么样？目前就是入职这头再继续看喽。来明选。觉得最近我们党主席的选举就是特别的热闹，而且越来越刺激的一个迹象。要很多人都有问我的看法，但我觉得首先还是讲我的态度啊。我觉得就是这场选举毕竟是党内的，那呢，不管到最后的胜选的主席会是谁，我绝对会是做那个团结榜样的那一位。好，不管是谁出来，我一定会全力的支持他。那呢，我也希望所有的我们党员的朋友，也可以在这个激烈的选战的过程当中，好，在18号见证章的那一刻，大家也都可以回归团结，因为团结真的非常的重要。但是另外一个部分来看呢，这一次的党主席的选举，其实这样子的热闹跟刺激，其实也是一件好事啊。因为我觉得党主席的选举本来就应该要像是这种正式的大选一样，每一个候选人都要就浑身解数嘛，这是非常必要的。那呢，选举不是靠口号而已啊，也不是说只有今天靠形象、靠空军啊。今天他要有一个调和顶耐的能力，他有办法去结合空军、结合陆军，大家一起创造团结。但是最重要的呢，就是没有团结，我们就没有未来。如果没有战斗力的话，我们也不会有任何的胜算。没有蓝白合的话呢，也不会未来能够有机会能够重返其阵。这是我这一次的态度。来，江龙，这次选举，你想赵少康都没有参选，但是都会成为炮火的目标，你就知道那背后的那个力量的运作。